很多钓友对于选鱼钩还是很困惑，选鱼钩的顺口溜来了，基本能应对90%以上的鱼情。冬季口清选溪柳，四季野钓用海溪，大小通杀看千要，湖阔大五一是你。黑坑鲫鱼要秀钩，头驴鳗鱼细狼牙。飞科匪超兴关东，关东浮钓连用也很行。黄嗓鲶鱼挑完事，福寿必须罗飞秀。鱼钩挑选有门道，锋利耐磨拉力强。双击收藏鱼备用。